打我记事起，父母就一直说家里很穷，为了养活家里，我考上了名校，也没敢去读，一天打好几份工补贴家用，为的就是减轻父母的经济负担。却不想父母居然瞒着我给弟弟买了一辆价值300万的法拉利。原来在我面前穷得连块肉都舍不得吃的父母，竟是百万富商，而他们瞒着我，不过是不想我和弟弟争家产罢了。可他们忘了，就我弟那个德行，要不是我，这点家产早败光了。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妈妈的生日快到了，为了给妈妈买她心心念念的大金镯子，我每天起早贪黑的打了好几份工，直到凌晨才赶回家中。那天下午我还像往常一样在 4S 店干活，却意外在门口听到一阵熟悉的声音：儿子，这辆跑车你看看好不好看？才300来万，给你当18岁的生日礼物，刚刚好。我回过头，浑身的血液都凝固了，因为说话的人不是别人，竟然正是我那平日里穷到连100块的衣服都买不起的父亲。但此刻，他拉着我妈和弟弟的手，眼睛都不眨一下的要买下一辆价值300万的法拉利。更甚至，在我以为他只是想带弟弟去外边装面子时，大手一挥，从兜里掏出一张银行卡，就这样了。那一刻，我的大脑轰隆一声，满脑子都是从前父母在我面前哭穷的一幕幕。明明几个小时前，他们还将盘子里仅剩下的几块肉全都夹进我碗里，一脸愧疚地对我说：“是爸爸妈妈没本事，让你这么小的年纪还要在外边干这种苦力。”我还傻乎乎地说：“我不辛苦，只要能让咱们家富起来，吃多少苦我都愿意。”想到这里，我更觉得自己像是一个小丑，因为戴着帽子和口罩，又穿着臃肿的工作服，所以即便我走到我爸妈面前，他们也不会注意到我。为了弄清这件事情的真相，同时也不相信父母会刻意在我面前装穷，我顶替了另一个同事的清理工作，想听听他们到底在说什么。弟弟笑得合不拢嘴：“爸，你对我也太好了，您怎么知道我一直想要一辆银色的法拉利？”我妈听到这话却一脸小心：“耀祖，这件事回家以后可千万不能让你姐知道，否则你知道后果的。”弟弟听了这话却笑了几声：“妈，你这么在乎那个丫头片子的感受，该不会打算哪天挑个时间告诉她你跟我爸是百万富翁的事吧？”我妈一阵嗤笑：“你这孩子瞎说什么呢？我们之所以在郊区买了一套老破小，整天吃糠咽菜，不就是为了让她相信咱们家很穷吗？我要是真把咱们家的情况跟她说了，你就不怕那个死丫头跟你争财产？”我爸也跟着附和：“这也怪不着我们，要怪就怪那个死丫头太好骗了。我跟你妈就说一句家里穷得吃不起饭了，她就打好几份工，要把这个家撑起来。哈哈，我还以为她有多大本事呢，大学都念不上的蠢丫头，一个月累死累活就挣那么几千块钱，还不够给你买双袜子，她还搞得跟自己多伟大一样，你说好不好笑？”爸妈的话音落下，耳边便传来一阵刺耳般的嘲笑声，我听了更像是心脏被挖了一块那般难受。想当初我明明考上了很好的大学，可就因为父母说他们吃不起饭，我就放弃读大学的机会，一天打好几份工赚钱养家。可没想到在他们眼里，我的这一举动竟是这么的可笑。哈哈，你跟我妈也真够狠的，就不怕我姐哪天知道真相过来打你们？
爸妈听了更是毫不在意。呵，那也得看他有没有那个机会。我跟你妈都商量好了，过段时间装个病，就说要70万的手术费，把它卖给咱们村里的牛二，等到时候分了彩礼，爸带你出国玩一圈，回来以后再演绎出假死。他就算哪天知道了真相也没用，难道他一个外嫁女还能有资格跟你争家产不成？后边的话我没再有勇气听下去，只记得我从4S店出来的时候心梗得厉害，甚至险些晕倒在地上。有那么一刻，我甚至想摘下口罩把话问个明白，为什么同样是他们的孩子，儿子可以开300多万的法拉利，女儿却连几千块大学学费都凑不齐，只能出去打工。但最后理智还是战胜了冲动，因为我明白，即便是我摘下口罩，在他们眼里也只是自取其辱。但凡父母对我这个女儿有一点心疼，也不会眼睁睁看着我一个人打那么多份工。所以到最后，最可笑的也还是我自己。那天晚上，我没有像往常一样加班送外卖，而是用身上的钱买了平时舍不得吃的牛肉烧麦。我一边吃一边哭，反复质问他们为什么要那样偏心。不过仔细想想，似乎一切都有迹可循。就像弟弟高考那年最差的大专都没有考上，父母却想办法替弟弟办了留学。我问他们学费是哪来的，他们却说是亲戚借的。现在仔细想想，他们的谎言实在拙劣。毕竟哪个亲戚会好心到随随便便砸几百万在我弟弟这个扶不上墙的学渣身上？我实在是太傻了。那天晚上他们都没有回来，一直到第二天早上，我爸妈和弟弟才穿着从拼夕夕10几块淘来的旧衣服进了家门，手上还拎着几个菜市场5毛钱2个的馒头和1包咸菜。在看到家里的一片狼藉和我刚吃完的烧麦盒子后，顿时就怒了。你这个死丫头，怎么这么浪费钱？我们都给你买了早餐，你为什么还要吃这么贵的东西？你不知道我们家现在很穷吗？在看到我妈这副歇斯底里为钱着急的样子，我心中更觉得好笑。若是换作平常，我会心疼妈妈工作辛苦，连盒10几块钱的烧麦都嫌贵。但自打昨晚见识到他们为儿子一掷千金的模样，现在的我只心疼从前为这个家累死累活却反被嘲讽的自己。我冷笑一声，怎么，你儿子300万的豪车说买就买，我吃盒烧麦您就舍不得了？你瞎说什么呢？我爸听了这话顿时就慌了，眼看着要被我拆穿。我爸妈说话都吞吞吐吐的，就连他们的宝贝耀祖也是一脸惊慌。谢招娣，你是不是又吃错药了？我们家哪有那个钱？我也懒得再跟他们废话，当即将昨晚他们买车开的小票撕碎后狠狠甩到他们脸上。要不是我发现，你们到底还要瞒我多久？爸妈在看到发票的那一刻彻底傻了眼，他们怎么也没想到我居然这么快就发现他们的秘密了。我妈更是气得想要扇我巴掌，你这个死丫头居然还跟踪我们！我将她的手拦在半空中，我哪有那个本事？要不是我刚好在那家4S店打工，还不知道你们瞒了我这么大的事呢。你们凭什么这么对我呀？小时候您告诉我家里穷，所以我从来没穿过新衣服，一直都是捡表姐的旧衣服穿，就连家里的好吃的也全都让给弟弟。长这么大，我连牛肉都没吃过，考上好大学都不敢去读。为了给您买个金镯子，我每天起早贪黑的工作，为的就是想让您高兴。可是你们呢？你们又是怎么对我的？你们供不起我读大学，
却舍得花几百万送弟弟出国，还给他买那么贵的跑车。可是这凭什么呀？为什么你们要这么对我？难道就因为我是个女孩子吗？借着这件事，我一股脑的把之前受过的委屈全部都说了出来。可父母听到后，非但没有一丝愧疚，反而更加不耐烦道：“你个死丫头，翅膀硬了是不是？我们供你吃供你喝，还给你一个住的地方，到底哪里对不起你了？别说我拿300万给你弟弟买车，我们就是把家里的钱都留给你弟弟继承，也不是你这个赔钱货能过问的。”弟弟也在一旁附和道：“就是，咱爸妈能把你生下来，还把你养大，你就已经欠爸妈一辈子了，还有什么脸管爸妈要财产？那是你的吗？”原来这就是我一直敬爱的父母和最亲爱的弟弟的真实嘴脸。我气得差点一口气上不来，指着他们吼道：“好啊，既然你们这么看不起我这个丫头片子，那我走就是了。”我的话说完，毫不犹豫地回了房间，将自己的行李全部收拾干净，气得我爸在背后破口大骂：“你要是今天敢出这个门一步，就别再管我们叫爸妈，我们没你这样大逆不道的女儿。”我听了更觉得讽刺至极，求之不得。那天以后，我就跟父母彻底断了联系，并把他们装穷给耀祖买车的事跟闺蜜糖糖都说了一遍。她听后更是气坏了：“你傻呀？就这么跟家里断绝关系了，以后1分钱拿不到，不说将来等他们老了还要给他们赡养费。”我冷笑2声：“你太天真了，我继续留在家里就能分到财产了。我爸妈可是说了，他们就是把钱全给谢耀祖那个废物，也轮不到我这个赔钱货过问。”糖糖听了我的话，皱紧眉头，说的也是，那你下一步想怎么办？真就打算放过他们一家子了？我苦笑，先活好自己再说吧。后边的几天，我辞去了手头上的兼职工作，找了一份相对轻松且有时间学习的工作，并以社会考生的身份报名了第1年的高考。因为手头还有一些存款，加上糖糖偶尔会资助我一些，所以我独居以后的生活不但没有想象中那样拮据，反而比起以前要宽松不少。我一边忙着工作，一边专心备考，终于在第2年凭借优异的成绩成功考进一所上流211，拿到录取通知书那天，我激动得快要跳起来。从前失去的东西，如今也总算是补回来了。正准备掏出手机打电话约糖糖出来吃饭，顺便再把这个好消息分享给她，糖糖就打电话跟我说：“小谢同学，我知道你要跟我说什么，但我这里有一个更好的消息，你要不要听一听？”我愣了愣，什么？只听见电话那头糖糖的语气带着几分激动：“谢耀祖把家里玩破产了，你知道吗？”我傻了眼，后来跟糖糖出来见了面，才知道原来我备考的1年多竟然发生了那么多事。原来是我跟家里断绝关系之后没多久，爸妈就把家里的钱全都过户到了谢耀祖名下。可谢耀祖平常懒散惯了，继承了家业之后，不但不去打理公司，反而拿着钱去外边乱花，最后欠下几千万无力偿还，竟卷走我爸的卡里仅剩下的那点养老金，逃到外地，催债的日日找上门。我爸也被谢耀祖气到中风住院，我妈卖光了名下的所有房子，也只够还个零头。最后更是急得连家里一直住着的老破小也一并卖了，现在只能带着我爸寄在阴暗潮湿的出租房里啃馒头。得知我爸妈现在的惨状，我心中竟有些莫名暗爽。果然善恶到头终有报，他们那么信任耀祖，
就让他们也尝尝被至亲背叛的滋味。但我怎么也没想到，走投无路的我妈居然会在某天盯上我。那天我正做完兼职，从外边回来，就看见我妈站在出租屋门口，手里还提着一袋剩菜和几个馒头。看见我回来，她脚步加快地走上来：“闺女，你回来啦，工作累不累？妈给你带了你最爱吃的炸小鱼和馒头。”我看着她一脸殷切讨好的样子，心中不但没有半分心疼，反而觉得厌恶。你来找我干嘛？我妈听到这话，马上就愣住了，不过很快又挤出几滴眼泪。闺女，妈知道以前都是妈的疏忽，害得你受了不少伤害，但妈其实也是爱你的，所以妈今天特意过来就是为了补偿你。记得这个炸小鱼是你以前最爱吃的，但那时候妈偏心弟弟，一口也舍不得让你吃。但今天妈要让你吃个够。闺女，别生妈的气了，咱们吃完鱼就跟妈回家好不好？你爸爸病倒了，他现在很想见到你。我妈的话说完，马上讨好似的要把袋子里的剩菜往我手里塞。我一把将她推开，袋子里的剩菜也随之洒落一地。我冷冷看着她道：“您可真是我亲妈，口口声声说爱我，却连我对炸鱼过敏都不知道。还有您口中所谓的补偿，如果不是谢耀祖欠款跑路，害得家里破产，我爸又病危，无力偿还债务的你，根本不会想起家里还有我这个没出息的赔钱货吧？说白了，你能过来找我，不过是为了我这个没用的血包，继续为家里无偿卖命，替您还您还不起的债罢了。”我毫不犹豫地将我妈心中的想法一一拆穿。果然，我妈听后脸直接绿了。谢招娣，你可别忘了，父母把你生下来，你就得给父母赡养费。我过来是想管你要钱的，没错。所以你今天要是不给，我随时可以跟你爸把你告到法庭上去。我冷笑：好啊，那你就尽管去法庭告。反正现在谢耀祖失踪，你们要是不想看他被抓回来坐牢，大可以现在就起诉法院。我倒是想看看，是谢耀祖先被抓回来判刑，还是我先给你们赡养费。我妈听了这话，更是气个半死。我也趁这个间隙掏出钥匙，马上将它锁在门外，对着门外哐哐敲门的我妈喊道：“我劝您省省力气吧。你有这个时间，还不如报警把谢耀祖抓回来还债呢。毕竟我一个赔钱货有什么用呢？这不是你们当初亲口说的吗？”我的话说完，马上戴上耳塞回房睡觉，任凭我妈在门外怎么敲门，我也全当作没听到一样。那天晚上，我妈气得破口大骂，最后见我始终不肯开门，只能悻悻离开。原本以为我妈那天从我这里借不到钱，就会从此作罢，却不想她竟憋了个大的。几天后，已经踏进大学校园的我，在某一次下课途中，突然听到几个女生指着我窃窃私语：“就是她，连自己的父母都不孝顺，真是个白眼狼。”原来是她呀！亏我还对她印象不错，没想到这么不是个东西。听到这样诸如此类的对话，我气得当即上前要跟他们理论。可谁知刚往前走一步，就看见刚才那两个女生后退好几步。你瞧她看咱们那眼神，难怪他妈在校外说她是个白眼狼呢。校外？什么校外？我愣了愣神，顺着那几个同学的目光看去，校外似乎围了一群人在看什么热闹。我循着声音跑过去，结果却看到了最令我头疼的一幕。校外的马路上，我妈穿着又脏又旧的衣服，推着轮椅上的我爸在校外大喊道：“大家快来看看呐！我家闺女谢招娣为了上大学，连她爹妈都可以不管呢。
你说这孩子小时候好好的长大了，咋这么没良心？他爸中风病得这么严重，他不说给他爸掏钱治病就算了，怎么连回来都不回来一趟啊？我们老人的心啊，真是被这个死丫头给伤透了。我妈说着，还不断跪在地上，像疯婆子一样鬼哭狼嚎，看上去倒真像是被子女抛弃的可怜老人。围观不明真相的路人已经看不下去，也跟着我妈一块数落我的不是，更甚至已经有在校的老师和同学认出我，嚷嚷着要让我出来还父母一个说法。我妈听见这话，撕扯的声音更加卖力了，尤其是在看见我之后，更是连轮椅上的我爸都不要了，横穿马路将我一把扯过来。你这个死丫头还想跑？我们供你吃供你喝，为的就是让你将来有一天给我们养老。可你不管爹妈也就算了，居然还背着我们高考来这边过逍遥日子是吧？你知不知道爸妈这些天日子过得有多不容易？他一边哭一边小声凑到我耳边威胁道，你这个死丫头，要是个有良心的，就跟我回家照顾你爸，把家里的债还了；要是个不懂事的，我就继续闹下去。我看你还怎么有脸继续在这个学校上学。他的话说完，见我半天不为所动，更是立刻哀嚎起来，都过来看看呐！我闺女谢招娣她就是一个白眼狼啊，他爸都这样了，她一点反应都没有。这样狼心狗肺的东西是怎么考上的大学呀？我们做父母的心都要碎了。他哭得鼻涕一把泪一把，围观的群众看了更是气愤到不行。可我见了却觉得格外可笑，所以我妈是想用道德绑架的方式逼我替弟弟背债。呵，那他还真是想多了。耳边尽是周遭群众的辱骂和嘲笑声。我明白自己这次绝不能再软弱下去了。白眼狼，你说谁是白眼狼？你跟爸之前联合泻药组那个废物装穷，骗我打工养你们的时候，你们不是白眼狼；把家产全部留给泻药组的时候，也不是白眼狼。怎么后来泻药组赌光了家产，家里欠了外债，你们想让我这个女儿背债去还？我不肯就成了白眼狼呢？你个死丫头，给我闭嘴！听到我的反驳，我妈顿时就慌了，可我却偏要说，怎么敢做不敢认？我手机里可是有您跟爸当初的录音呢，要不要我放出来给您回顾一下？我妈听了这话，顿时就急了，上来就要抢我手里的手机，结果还是晚来了一步。手机的录音已经将他们一家人丑恶的嘴脸展露无遗。围观的群众听到了录音和我刚才说的话，也都纷纷站出来指责我妈身为母亲的失职。我妈脸色更是难看到了极点。你这个死丫头，今天非要眼睁睁看着我死在你面前才满意是吗？我冷笑，我没想过让您死，是您先主动过来惹我的。还有，您没必要控诉我不给你们赡养费，你们想要赡养费就去法院起诉，法官判多少我给你们多少，至于多余的一分没有。我妈听了这话更是气得半死，你个死丫头，怎么没良心？她的话说完还想要上前打我，却被围观的热心大哥一把拦住，加上周围人都在骂他，有的甚至还掏出手机拍他，我妈便更加无地自容，最后只能灰溜溜地跑路。这件事情过后，我在学校里算是小火了一把，许多同学在得知我的个人经历后，都向我投来同情的目光，不但主动提出要帮我带饭，就连学校有什么能拿到奖学金的活动，也都会第一时间告诉我。但也有个别的同学因为这件事骂我不孝顺，认为我是人品败坏的黑心肝，不配给他们那样的孝子孝女共处一片天地。对此，我毫不在意，
只专心学习和提升自己。因为我明白，与其跟那些不懂你的人计较那些有的没的，还不如把精力放在真正能让你变好的事情上。我妈那边直接以我不赡养老人为名将我告上法庭，并向我每月索要最低50万的赡养费。同学得知了这件事，都被我妈的不要脸所震惊到，可我却一点都不慌，因为法院会教我妈做人。果不其然，在我请了律师，提交了相关证据后，最后法院只判处我工作以后每月给家里500元生活费即可。我父母不服从判决，继续上诉，可每次上诉的结果都是一模一样的不说，就连法院判处的赡养费也是越来越少。我爸的病情更是越来越严重，在2审判决我每月最低400块赡养费后，他在一个风雨交加都夜晚死在了病床上。我妈更是哭到崩溃，跑到学校哭着让我偿命，却被校门口的保安拦了下来。自打那次他过来闹事被我拆穿后，我妈的名声彻底臭了。别说是学校的保安，就连医院里的护士和他的邻里邻居都对他的行为嗤之以鼻。我妈在连续闹过几次以后，也不敢再闹下去了，直接一个人灰溜溜地回了乡下，而我的生活也慢慢恢复了平静。大学毕业以后，我凭借优秀的简历和丰富的在校荣誉，成功进了一家世界500强企业。就在我以为我妈从此消停以后不会再来闹事时，我却在工作后的第2天收到了我妈寄来的特产。宝贝招娣，妈妈知道错了，你回来一趟陪妈妈吃顿饭好不好？妈妈这次真的知道错了，也不想再逼你，只想跟你说说母女之间的悄悄话。盒子的背面是家里的联系电话，你要是想通了，就打一个电话给妈妈吧，妈妈想听到你的声音。看到这条消息，我半天愣神没反应过来。都说事出反常必有妖，我妈这样突如其来的讨好我，倒真让我怀疑她是不是埋了什么大坑，等着我跳进去。思来想去之后，我拜托闺蜜糖糖替我跑一次老家打听家里的事。结果果然跟我想的一样，原来是我爸去世以后，我妈成了孤家寡人，只能依靠我每个月打过来的500块生活费勉强度日，加上他远在外地的宝贝儿子药祖隔3差5也会管他要钱。我妈跟谢耀祖商议再三，最后打算以30万的价格将我卖给村东头50岁的老光棍做媳妇，但他也知道现在的我没以前那么好骗，所以想了好几个晚上之后，这才决定用苦肉计的方式骗我回来结婚。得知了事情的真相，我更觉得哭笑不得。想不到我跟我妈都闹得这么难看了，她居然还在打我的主意，妄想把我这个女儿卖了换钱。不过既然她都打了这个主意，身为女儿的我又怎么能忍心看着妈妈的希望落空呢？我冷笑2声，当即把我妈电话号码从黑名单里移除出来，并打电话表示自己明天休假，一定回一趟家。我妈那边听到我的声音，显得格外激动，也许是想到自己的计划马上就要得逞了，她笑得合不拢嘴，还表示明天一定会大摆宴席，好好招待我。对此，我当然没有拒绝，并在第2天早上准备好一切后，带着定位器回了老家村子。刚一下大巴车，我妈便在村口笑着朝我招手。几年不见，她整个人看上去苍老刻薄了不少，甚至跟我说话时，我都能察觉到她眉宇间得逞后的笑意。我妈给我倒了一杯茶水，你能回来吗？实在是太高兴了。你这一路上走过来也累坏了吧？
快喝杯茶水润润嗓子。他的话说完，马上将茶水推到我面前，仿佛是要亲眼看着我喝下去。可我又岂会不知我妈在茶水里下了东西，因此在她逼迫我喝下茶水时，我趁着她不注意，将茶水全部倒进了衣服里，并捂住额头装晕。妈，我为什么这么晕啊？你是不是在我的茶水里下了什么东西？见我这样问，我妈干脆也不装了，一脸笑意看着我道：招娣，你可别怪妈心狠，你是我生的，我想让你嫁给谁你就嫁给谁。她的话说完，身后马上站出来一个满头花白的老男人，想要站出来抱我。我拼命挣扎着，可力气还是抵不过农村干了一辈子农活的老汉，加上我妈在一旁帮忙，我只能抄起阳台上的玻璃瓶，要朝两个人砸过去。可也就在这时，门啪的一下被踹开了，我之前拜托堂堂报警喊来的人闯了进来，举起手来都不许动。我妈和老光棍见此情形都傻了眼。同志，你们听我解释，事情不是你们看到的那样。然而我妈现在解释再多已经没有用了，因为她的行为已经涉及了贩卖人口，等待她的将是法律的处决。几个月后，我妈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那个老光棍也被判处4年。原本以为事情到这里就结束了，却不想警方在调查我们家里人时发现，我妈竟跟某省的杀人在逃犯有着密切的电话往来。更令我想不到的是，那个跟我妈联系的杀人在逃犯居然正是我弟弟谢耀祖。警方通过我家的这层关系查到谢耀祖的现住址，最后将其抓捕归案。谢耀祖一开始拒不认罪，表示自己没做错任何事，但后来又实在遭不住警方的连环逼问，最后只得说出了真相。原来谢耀祖并不是因为欠下了巨额高利贷才决定跑路的，是他当初在赌场失手杀了人才卷款跑路。更令我崩溃的是，我妈对此事一直知情，却一直帮着他的宝贝儿子隐瞒实情。就连谢耀祖被法院抓走那天，我妈都始终认为他的宝贝儿子没有错。最后谢耀祖因过失致人死亡，被法院判处死刑。他行刑那天，我望着窗外雨过天晴后的彩虹出了神。或许从现在起，一切都是新的开始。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